嗨，汤姆，杰瑞和鳄鱼卡车要比赛了吗？出发！杰瑞，你就要快失去第一的位置了。小心烟雾弹！不好了，你就要撞到了！哦，那一定很疼。这很危险，鳄鱼卡车。杰瑞，在汤姆的修车厂修理后，你就可以继续参加比赛了。我们开始检查吧。你车盖上的前灯坏了，你的侧管也弯了，就快要掉下来了。汤姆，你最好动作快一点儿。我们先从侧管开始。没错，用焊机就很好。这是你的护目镜。哎呀，我们给杰瑞换一根新的侧管吧。喂，嘿，好了，汤姆，哪一个最合适呢？好耶，你选对了。做得好，现在换一个新车前灯。你有适合杰瑞的引擎盖那么大的车前灯吗？啊哈，有一个，就在桌子上。耶，嘿，嘿，嘿嘿，杰瑞终于恢复原样了。杰瑞准备好重返赛场了。汤姆，你在忙什么呢？哇！啊哈，可以用来对付鳄鱼卡车陷阱的遥感射线。去比赛吧！加油，杰瑞！快用遥感射线！嘿嘿，哈哈，被自己的烟雾弹熏到了吧？活该！谁叫你想作弊呢？你终于学会了要公平竞争。嗨，鳄鱼卡车，今天真是个适合烧烤的好日子，真美味！你的肉好了。哎呀，一只恐龙偷走了你的肉。你一个人是战胜不了恐龙的，你为什么不去找人帮忙？小心！鳄鱼卡车，你还好吗？鳄鱼卡车试图阻止恐龙，却受伤了，它需要修理。汤姆，你准备好检查了吗？断了的背脊需要更换。你的轮毂盖也坏了，但是不用担心，汤姆会修好你的。准备好开始了吗？很好，先从断了的背脊开始。很不错的选择，只要一把螺丝刀就可以了。
我们换一个新的吧。哪个背脊更适合鳄鱼卡车？耶！是的，就是这个。鳄鱼卡车很喜欢它的新背脊，我们来修轮毂盖吧。扳手在最上面。一个闪亮的轮毂盖怎么样？看，鳄鱼卡车也喜欢闪亮的轮毂盖。很好，鳄鱼卡车现在已经完全修好了。鳄鱼卡车，你还想阻止恐龙吗？看来汤姆在策划着什么。酷，用来分散恐龙注意力的遥控霸王龙玩具。现在你已经准备好去阻止恐龙了。谢谢你的帮助，汤姆，再见。这次不行了，恐龙！是时候运用你的伪装技能了。你的机会来了，鳄鱼卡车！哈哈，让游戏开始吧。他可没料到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鳄鱼卡车，你成功了，做得好！一点小小的帮助就能大有作用。嗨，斯凯勒！哦，笨手笨脚的斯凯勒，这不是第一次了，对吧？太远了，你会掉到池子里的。不，斯凯勒！哇，汤姆过来帮忙了。汤姆会把你拖到洗车场。你背上的水泥还没有干呢，这很容易洗。你准备好了吗，斯凯勒？我们得快点儿，把水泥变干之前把它洗掉。开始吧。这样就能处理掉这些没有干的水泥了，起作用了。你现在可以睁开眼睛了。哇哦！看起来这块屋子已经干了。你需要抹点肥皂，斯凯勒。很痒，是不是？是时候去冲个澡了。我们来看看肥皂能不能把你身上的污渍洗掉。你头上的污渍没有了。这些干了的水泥需要额外的处理。已经有了些进展了，干水泥裂开了。它看起来还是很脏。看起来轮胎现在已经干净了。太热了。好多了。你看起来很闪。等等，斯凯勒，汤姆有东西要给你。这下面是什么？哇，一个巨大的抽水机！斯凯勒可以用它去拿掉在水泥里的东西。再见，汤姆，谢谢你。哦，没必要担心，你现在有了正确的设备。拿到路障了。
永远先专注于手上的工作，远离干扰。你看起来需要休息一下。本，你必须停止工作，休息一下。小心！你准备好休息一下了吗，本？太好了，所有的玉米都洗好了，去洗车吧。好了，我们来给本检查一下。湿湿的泥紧紧地粘在他的脸上，他的身体两侧和轮胎上都是黏黏的泥浆。哦，这看起来像是碾碎的玉米种子和黏糊糊的泥巴混在一起。准备好迎接挑战了吗，汤姆？哇，你身上干的泥都清理掉了。现在你需要放松。即使是辛勤工作的拖拉机也喜欢泡泡，对吧？好好擦洗一下，就可以去除那些残留的污渍。啊，感觉真好。又一个哈欠。哦，你工作太辛苦了。好了，所有的湿泥和玉米种子都没有了，是时候冲洗一下了。你真的需要学会休息，水花飞溅的感觉很好，对吧？再喷点香水，让你更干净。本等不及想回到他的农场了。我想知道汤姆在做什么。啊哈，该休息的时候，那个闹钟会提醒本的。现在你准备好了，拜拜，汤姆，再见。你在清理地上的玉米皮吗？你做得很好。放松，那是你的闹钟在提醒你去休息呢。要知道，如果你不去休息，它就会响个不停。好好睡吧，本。嗨，蜘蛛小宝宝，你在寻宝吗？哦，啊，不，你的藏宝图掉了。很好，你最好快点拿回来。不好了，小心！蜘蛛小宝宝受伤了。你能在修车厂把它修好吗？先看看它的蜘蛛网发射器。那一跤把你的蜘蛛网发射器摔坏了。你还缺了一个轮毂盖。汤姆，你准备好迎接挑战了吗？我们先把损坏的手臂换掉，用锯子把它锯掉。哦，蜘蛛网发射器出故障了。不要惊慌，放松，把它拿下来。喂，没关系的，汤姆是来帮忙的。你做到了，我们来换一只新手臂。看来他想要钢铁侠的磁铁。
你还想要吗？他已经准备好换上新手臂了，好多了。我们再换个新的轮毂盖吧。哦，这一个很合适。喂！我们的超级英雄恢复正常了，准备好继续去寻宝了吗？看来汤姆有东西要给我们的超级英雄。啊哈！一个能在发生碰撞时保护你的安全气囊。谢谢你，汤姆，拜拜。在那儿呢。做点什么？哇！安全气囊救了你们。永远不要忘记确保自己的安全。